难以置信，猫妈妈才刚刚生下一窝小奶猫就失踪了。没有猫妈妈的照顾，小猫咪们显得非常不安，它们不停地喵喵叫着，想要得到猫妈妈的回应。然而，现实是残酷的。几天前，小哥意外发现了刚刚产下幼崽的猫妈妈，小心翼翼地向它靠近，但它却显得非常紧张。作为一位母亲，她时刻警惕着小哥的动作，生怕自己的孩子受到伤害。看得出来，它是一只流浪猫。小哥意识到，它很可能没有足够的食物来源，于是他马上拿出了一根美味的猫条，希望这能暂时帮助它补充一些体力。猫妈妈吃得非常香甜，看样子生下这些小猫咪消耗了它不少的体力。渐渐的，猫妈妈已经对小哥产生了信任，她不再排斥小哥。小哥决定最近每天都来看望他们一家。然而，让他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。第二天一早，小哥带着充足的食物来看望猫咪一家。让他没想到的是，他并没有看到猫妈妈的身影，反而是小奶猫们被饿坏了。小哥尝试着给它们喂一点羊奶粉，但这并不能缓解眼前的困境。猫妈妈到底去了哪里呢？或许它是外出寻找食物了，于是小哥并没有放在心上。时间来到了第3天，小哥再次来看望他们，猫妈妈依旧没有出现，就连小哥留下的食物也没有减少。看样子，猫妈妈并没有回来过。小哥很担心猫妈妈的安危。今天的天气并不好，很可能会下雨。小哥决定将小猫咪们带回去，否则它们很可能会被冻死。小哥给他们准备了最柔软的小窝，当然还有营养丰富的羊奶粉。虽然是第一次当猫爸，但小哥有信心照顾好他们。小哥的善举就像是一首温馨的旋律，在夜空中缓缓回荡。他们的每一次喵喵叫，都在提醒着我们，生命的价值在于我们如何去珍视和保护它。而爱，则是这首旋律中最动人的音符，它跨越了物种的界限，将我们的心紧紧相连。